啊？新饮料，这是最新的。哎，我不想拍到这边的房子，就比如靠在这里，因为往那边拍到的就是那个学校房子啊什么的。哦，1、2、3。可以把车子探出来。啊？哎，我们等会儿上来，现在下面上来。哦，身体在里面好，然后那个一只脚踩这个。好，1、2、3。腿伸直一点。哎，对对，哎，这样子。1、2、3。这边蹲下来。对，也朝那边，这样子侧着。贴好了。1、2、3。蹲在这里，这边有方式。上来就好，一只脚踩在地上，一只脚踩在墩上。哎，对对，踩上去，哎好，哎对对对，哎对这样子。1、2、3。1、2、3。1、2、3。一只脚踩上去，踩在这里。好，1、2、3。来，那个伸个腰，然后把腰露出来吗？哎，对对对，好。
抬一点。哦，哎。手往这里握，屁股再往下放一点，哎，这样，好，哎，可以。那个左腿不要放在右腿那个上面，哎，对对，好。好，1、2、3。好，1、2、3。那个。好，1、2、3。坐下来吧，腿从这里放下来。1、2、3。好，1、2、3。脚尖伸直，脚尖伸直，哎，1、2、3。换了卷200，好200。你有多高？看看里面能不能站。还好，我这个创作，创作的，终于配创作的，这才是创作。然后给你脸测个光，先脸对着我。脸对着你。好，对焦。光圈2.8，可以。可以。对焦，好，1、2、3。